我们准备要离开海南了，丽娜在收拾东西。等下和丽娜去坐这个船，她还没有坐过。还没有，我一点害怕，我害怕的。有可能会晕船，因为丽娜她坐车还有坐飞机都会晕。我们看看再说，我要不要喝药？好，那走。走。丽娜第一次坐船有点害怕。我真的有点害怕。不要害怕。因为我不会游泳。那我害怕。但是这个船很大。但是它会有点跑。可能那有小的船，那我特别害怕。这个船很忙，我看到它现在很忙，很慢去，是不是它很忙？船不会开太快。不会，它不会和飞机这么。不会这么快。那它这么快，怎么可以这么快来？因为不远，现在这个船呢比较大，就可以慢一点。我想象的可能我们很快和飞机一样的。丽娜以为和快艇一样开那么快。是啊，我看了很多小的车，他们很快去。那真的吗？我很快想睡觉。要快一点。现在船已经开了。太难，它比飞机每分钟太难。这个药很好的，我这个是用的这个药很好的，他帮我。这是要等的，30分钟，我不可以的。我们到了，我看到这里很像飞机的。这里很大，真的很大，这么漂亮的，它很像和飞机一样的。哇，那么大的，它真的很大的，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大的船的船，它很像广州飞机的，真的很像。很像我们用飞机来，我看这个树，很像我在山腰。在山腰这个树很多，它真的很像我们来了山腰。要不要去游泳？我俩又想游泳了。对，当然。我们现在回到了家，我们的妈妈爸爸家。你看他们给了我们这么多食物，我们太饿。这么多时间没有吃那么好吃的。妈妈已经给丽娜做了很多食物来等丽娜回来。有我的最爱的汤。这个汤？对啊。丽娜最喜欢喝的汤。对啊。其实我最喜欢喝汤。我们这里。妈妈在这里。这个头发是丽娜自己做的，是不是很漂亮？很漂亮。现在可以做中国的头发。我的手也是中国的，可以做这么漂亮。第一次做了，可那么好，比这个山顶的人没有什么不一样的，他们比我做不好的，我这么好做。